在生活当中，男性真的是有那么自信吗？他对于自己的社会地位，包括经济的状况，是有很强的危机感的。特别是过了30岁以后，是男性的所谓经济压力，它其实就是社会对于男性这个角色的一种期待。Hello， 大家好，我是 Jasmine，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前段时间呢，杨笠在脱口秀大会上吐槽男人迷之自信的一个段子呢，引起了广泛的共鸣。就是他明明为什么看起来那么普通，但是他却可以那么自信。那个时候呢，我就想就这个话题出一个视频。但是那个时候呢，我觉得还是没有足够的素材去讲这个话题。可是昨天呢，我一不小心刷到了楚英教授的一段视频，并且呢，在网上有这个关于他们两个的所谓回应吧，已经是闹得沸沸扬扬了。所以今天呢，我就这个话题呢，跟大家好好的聊一聊。那我们首先呢，来看一看楚英教授的这段视频。你要想一想，在你面前自信，用得着很特别吗？第二，可能这些普通的男人长得并不好看，但如果卸了妆，你可能是真的丑。我不知道大家看完这段视频有什么体会啊？反正我自己是觉得挺迷惑的，因为他作为一个大学教授呢，就是所谓的脱口秀，所谓的 stand-up comedy， 它本身就是一种适当的冒犯来达到一个喜剧效果的这样一门艺术。那如果他对这样一门艺术都有这么较真儿、这么上纲上线的话，有悖于他的大学教授的身份，因为这其实是一个常识。那第二点呢，就是如果他是想蹭热度的话，那这样的一个视频反而是给他起到了一个非常负面的效果。那我们可以看到的，对于他的这个视频，网上无论是男生还是女生，都是一种嘲笑的、讥讽的一种态度，就觉得你急了。那我们先不论他的话题的正确度与否和多少人会支持他，那首先我来讲一个就是我自己特别讨厌的一种行为，无论是在辩论场上还是在生活当中，我都非常讨厌的是上来就进行人身攻击的。那无论是你观点如何，如果你上来就进行人身攻击，那你本身就是对于对手的一种不尊重。那何况人家根本就跟你不是对手，这并不是一个辩论场。那我本来对于楚英教授这个人呢，就是比较路人，那也没有什么好感度，但是他身上也没有说太大的黑点吧。虽然他之前也有一些我认为特别不合适的行为，就是比如说把辩论场上的话题带到生活中来讨论。那我们知道，其实在辩论场上的话题，很多东西都是自己没有办法决定的，有的时候真的就是在上场的前1分钟你才抽签决定你是正方还是反方，所以这个是我觉得真的是特别不成熟的一种行为吧。所以我自己是很迷惑的。那好啦，那我们就先不说他了，就是他这个人在我这个视频里面占的篇幅已经很长了。其实作为女性呢，我们大凡是在公众场合或者是在公众的平台说了一点点对男性的权威进行挑战的话，都会有男性跳出来说你这样说不对，然后对我们进行一些人身攻击，其实是挺正常的一件事儿。就连我这种小号，我的一些视频下面都会有男性观众的留言说你这样是一本正经的在歧视男性。那首先我想说的是，我在我的频道当中反复强调过了，我这里讨论的只是男性和女性的不同，并没有把两种性别对立起来，并且我就是因为知道男性和女性会有诸多的不同，并且我们不能够去改变或者是弥合这样的不同，我们才更要去琢磨去研究怎么样才可以最大限度的保护自己，让自己有一个更好的生活，同时呢也让对方跟我们在一起可以生活得更自然更舒服。那我身边的很多女生呢，会觉得男性怎么这么自信，有3个很大的特点啊。第一个现象就是男生一般都会觉得自己长得很帅，或者自己长得不错，那很多人都会觉得很看不起我们女生每天追星的那些小鲜肉啊，或者是我们追的那些就是喊老公的那些男明星啊，都觉得哎呦这算什么，还没有我长得帅呢。然后有一些男生可能会觉得自己长得不咋地，因为他们挺胖，但是他们往往会觉得我减肥了，我自己也是一个帅哥呀，胖子是最有潜力的呀。那第二点呢，就是很多男生会觉得
我在男女关系方面我是有决定权的，然后我不会考虑到这个女生是不是接纳我，然后我会觉得说我只要是想，我一定可以追到她、泡到她，或者是娶到她。这个就发生在很多女孩子的悲惨的相亲过程当中。很多男生会觉得说，我这么优秀，我能看上你是你的福分，然后他还要站在高地去鄙视你。那前面两种呢，其实也是有它背后的原因的，那我这里就不展开说了。那我重点说一下第三种。第三种就是很多男生他们都会觉得自己是可以说是宇宙的中心或怎样，就是自己是有发言权的，然后自己的话是有分量的。那他们通常都喜欢站在一个教别人的这个立场上，好为人师。就是杨笠说的那句话，他真的是想向我倾诉一些情感的问题吗？我觉得不是的，他一定是想从我身上学到点什么。这种现象我会觉得真的挺普遍的。其实这种现象呢，最根本的原因是我们一直以来都是生活在一个相对男权的社会，那我们所有的人都接受着这个相对男权的洗脑，所以男生呢，他对自己本身是有一个定位的，那他对自己这个男性角色的认同呢，就是这样一个我要教授你，我好为人师的这样一个状态。因为我们在远古时期呢，男人是主外，女人是主内的，所以相对来说，男人的见识啊、阅历啊，确实是比女性要丰富。所以很多男性呢，就往往是很自然的会站在一个导师的这个立场去教导女性。但是我们知道，在现代社会呢，其实由于互联网也越来越发达了，男女也平等了，女性也有受教育的权利和机会了，并且相对来说，女性的高学历人群是比男性更多的。但是为什么男性还是有这样的一种迷思呢？那其实是因为呢，我们说很多时候教育是有迟滞性的，那人的认知也是有迟滞性的。我们被经年累月的洗了这么久的男权的脑，不是一朝一夕就可以洗回去的。那我们会看到很多就是男性为主讲，然后女性捧哏的节目会特别的火，男性受众会特别多。比如说老梁的一档节目，还有一档节目呢也是一个 YouTube 的节目，有300多万订阅，叫老高和小莫。那这个呢，也是男性受众非常多的。他们在这样的这个模式当中，就是男性为主讲，然后女性是一个追随者、一个崇拜者，然后一个提问题去听他讲的这么一个模式当中呢，他们会觉得很舒服，很符合自己对自己的心理定位和自己对男性和女性地位的认知。那我个人是觉得呢，其实在一些无关痛痒的场合，你充当一下这个倾听者的角色、提问者的角色，表达一下对他知识的认可和崇拜，其实不是一件大不了的事情。但是在一些比较重要的场合，比如说工作上有一些项目，有一些竞争的机会，那我们女生呢也一定要 lean in， 也一定要就是在适当的时候懂得争取自己的机会，懂得向前，懂得举手。那可能有一些比较强势的女生，她会觉得说，那为什么明明我比她懂得多，但是我还要充当一个被教育的角色，我要在她面前表现的似乎是有一点崇拜她，有一点星星眼的那种，这个我做不到。那每一个人有自己不同的价值观和行为模式，那你需要跟男性怎么样相处，也是你自己的一个选择。我觉得这个东西没有对错，只是背后的原理是这个样子的，所以大家也不要就是把这件事情看得过重。那其实在生活当中，男性真的是有那么自信吗？其实我是觉得未必的。在生活当中很多男生他其实本身没有那么的自信，但是他在一个女性面前他不会表达出来，是源于他对自己身份的认知。他可能是会在网上去寻找一些认同，或者是跟他的好哥们、好兄弟去表达，但是他可能不会在你面前有所表达。其实男生他是有很强的危机感的，他对于自己的身份认同，他对于自己的社会地位，包括经济的状况是有很强的危机感的，特别是过了30岁以后。那我觉得这也是现代社会给他们的一个压力和一个困境。就像很多人说，那个社会对女性的要求很高，既要女性去外面赚钱，又要女性把家照顾好。其实我觉得女性的
经济压力方面，我先不说其他的道德绑架呀，就是其他的照顾家庭的压力，那我先说经济压力方面。经济压力方面，我觉得女性这方面的经济压力更多的是自己的家庭带来的，就是更多的是我会担心家庭的贷款的情况，孩子上学的情况，家里面这个照顾老人的费用，家里面的一些状况，而并不是社会给予到的压力。但是男性的所谓经济压力，它其实就是社会对于男性这个角色的一种期待，那这个压力对于他们来说也是更大的，只是他们并不会轻易的向外界去表达，因为男性他本来就是一个并没有那么善于表达的一个群体。那我其实也问过身边一些关系比较好的男生，我会跟他们说，你们对于每一个自己能说出来的观点都是那么的肯定，你们是真的那么有自信吗？还是装出来的？然后有一些跟我关系比较好的男生，他们其实是会跟我说实话的，说对于很多问题他们其实也没有那么的确定，但是呢，在面对他人的时候，特别是在面对女孩子的时候，一定是要很肯定的说出来，因为是在气势上不能输，先要在气势上压倒对方。那屏幕前的男生朋友们，你们是不是也有这样的状况呢？所以欢迎给我留言，也欢迎把我的视频转发给你的朋友们，看看他们是不是也有类似的经历。那最后我想说呢，无论是男生还是女生，其实我们大家都是普通人，明明那么普通，但是却要那么自信，其实是一种非常好的品质。无论是男孩还是女孩，都是要自信。你自信之后呢，你才可以给自己更强的这个生命力，更强的动力，然后你才可以有满满的正能量，才可以争取到更多的机会，办成更多的事情，你的整个人生呢才会有一个上行的趋势。只要你的这份自信呢没有干扰和伤害到其他人，都是很棒的。所以我们女性呢也并不是讨厌男人的自信，而是讨厌一些人的迷之自信。如果你因为这份自信呢就真的觉得自己是宇宙的中心，真的就觉得自己有绝对的话语权，只要别人和你的观点和意见不一致，就跳起来咬别人，跳起来对别人进行人身攻击，这个肯定是让所有人不齿的，肯定是非常不正确的。那这样的错误呢，我也希望所有人都不要再犯了。好啦，今天的话题呢就到这里啦。喜欢我的话呢，别忘了给我点赞。如果你有不同的意见呢，也欢迎给我留言。别忘了订阅我，点击旁边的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后面有趣的话题啦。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